我在完米西村已经干满了3年，现在轮到你们了。打好脱贫攻坚战，成败在于精准。现在村里的乡亲们虽然吃穿不愁，但是建档立卡还需要继续完善。产业发展才刚刚起步，你们肩上的担子不轻啊！我手里的这块硬盘装满了扶贫的工作资料，称得上是全村的大数据。里面有我3年来做田野调查的访谈、调研、测绘的资料，也有大量的村容、村貌和乡亲们的照片，现在转交给你们，希望你们能用得着。完米西最主要的问题是人地矛盾和闭塞的观念。未来产业化的方向，我建议是煤茶这样生产周期短的项目。赵磊的心结到现在还没有解开，要不然你就找他谈谈。没用，人如其名，他能实名举报我，说明他是一个光明磊落的人。你看看他做的调查报告，其实他的理想一点也不比我们少。张队长，早。我有个问题啊，想要问你，你为什么认为金牛山发展煤茶会更有前途呢？这里的山区特点以及土壤的成分对煤茶的生长有利。对不起啊，你这不要走了吗？我呢看了你的调查报告，心里啊还有很多的疑惑，所以有很多问题想要请教请教你。还有一个问题啊，你为什么反对村人治村啊？村人治村有它的好处，但是在贫困村，村干部大都是由宗族势力确定的所谓能人，他们缺少新思想、新办法，所以脱贫的启蒙比较难。说实话，我跟你想的一样。不一样。路灯事件再发生一次，我还是会举报你。赵队长，我送你去长途汽车站。我知道近路。不用。主要是我还有很多的问题要在你这儿找到答案。来，松手。行了，就送到这儿吧，谢谢。来，我背你。不用，你客气什么呀？你的腿受伤了，遇到水会感染的。来，上来。
没那么娇气。再客气，赶不上这班车，你今天就走不了了啊！快呀！谢谢。你的婚礼我也参加不了，俗一个，随个礼。这个我不能要，咱俩不是直系亲属。我这又犯纪律了，那要不就当是我给你的课酬。什么课酬？那刚才在路上你一直在给我上课啊，你说了那么多没查的事情，每一句都是金玉良言，很值的。哎，干净也是一种尊严，你教我的。等等，你别跑，你贴了就想跑啊？我跑什么？我干什么了？你来，你来。你有话说话，你别拉我。你自己看啊，你把以懒为耻这四个字写的锅盖这么大，你骂谁呢？啊，你这是公开侮辱我的人格。我告诉你，你败坏了我的名声，我以后还怎么找老婆？你要为我的下半生负责。沙干部，这以贫为耻是什么意思吗？这也不是我们自己故意要穷的，这人均啊才六分地，除非地里种金条，不然我们怎么可能不穷嘛？你这是歧视哦！你这人得讲，是不是？让他给解释解释清楚。别闹，是啊，别闹，怎么就是了？别闹！真是，侮辱加上歧视，我要求你赔偿。我为什么要赔偿？为什么？你说为什么？你伤害了我，你伤害了我的心灵。哎呀呀呀呀！我告诉你，精神赔偿为辅，物质赔偿为主，我赔钱。赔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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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清楚！必须赔钱！怎么说的？说清楚！赔钱！赔钱！来，给我。好，刘姐啊，辛苦辛苦啊，没事。博士家，您把发票给我呗，这钱不让您自己掏啊。这样，我上报去，让工作队给你报。报什么报啊？你们那队长都没有，你们报了谁批啊？我修个厕所自己用，自费，省得别人说闲话。哎，您还会做泥瓦活呢？我会的多了。胡书记，胡书记，你快去一趟吧，电喇叭和沙干部要打起来了。这么多人围着一个女孩，你们合适吗？我要让她赔偿我的精神损失。白长胜，你没完了是吧？麻烦让一下。王长胜，来，读一下前面四个字。你瞧不起谁呢？我。以懒为耻，你山上山下打听打听，我出口成章，七步成诗。以前像我这样的人被称之为乡绅嘞。笑什么笑？不信是吧？那好，蒲书记，今天就在这儿
咱俩是赛诗呀，还是比山歌？厉害！马乡绅，哎，马先生，哎，马老师，哎，请问这上面有哪个字写了你马昌顺的名字？莫非懒是你的专利，少侵了你的权，闹什么闹？马乡绅，屎不臭，你别挑起来臭啊！臭了！花草理不糙。龙的花，哎，我在。以贫为耻呢，是我打的底稿，沙鸥只是负责贴的，跟他没个什么关系。如果有问题的话，你找我，我向你认个错，我向大家认个错，好不好？我们怎么错了？这个标语有什么问题吗？贫困啊，不是耻辱，但也不光荣。贫困户，只是我们在共同富裕的道路上暂时掉队的一小部分人。真正可耻的，是安于贫困的内心和思想。龙东花，哎，这四个字呢，确实是不合适，有待商榷，我给改一下，好不好？怎么改啊？去拿浆糊。以懒为耻，炫贫为耻，可以了吗？这也差不多，这蒲书记都帮我们改了，咱们就散了吧，别在这儿了，走走走，回去回去。谢谢啊，各位，谢谢。回去了，回去了，回去了，回去，走走走走走。马昌镇，你这还不走，是准备跟我留下来斗歌呢，还是斗诗啊？墙头草，说改就改。我需要你替我背锅吗？有问题就要解决，该改还得改。不过还好，这个问题呢也还算简单，一个字就解决了。突然有点不适应了，变圆滑了。我已经受过一次处分了，我总得长点教训啊，不能再受第二次处分呀。我现在啊是越来越觉得啊，扶贫工作既是我们改变世界，也是世界在改变我们。就改了一个字，至于转成这样吗？那也是一字之师啊。枪换炮啊！不过我没跟工作队说要修厕所呀。你村里自己修的不行啊？这叫厕所小革命，扶贫大民生。哎，你出的钱啊？不然呢？那咱俩还是 AA 吧。我听说过吃饭 AA 的，我第一次听说上厕所还 AA 呢。行了，感谢你们后盾单位送来的小猪，小柯已经去接车了，差不多时间也已经到了，我们一块去帮忙把小猪分一下吧。走。哎，走啊。分猪啊。是我。
是规矩多啊！我每天闻猪屎的人都没有戴口罩，你发个猪仔，呆么子口罩嘛？是不是嫌弃我们有位子？沙干部感冒了，感冒了，感冒了，就是鼻子塞住了，那就是闻不出味道来，那不是正好？还要浪费就去买个口罩，好几块钱一个喽。他是怕传染给大家嘞，放心。哎。 正好我害怕他传染给我的猪仔嘞！哎呦！下一个，马长顺，在呢，在呢，这是你们来扶贫干的最好的事了，我要那只胖。飙什么飙啊？都一样，我跟你说啊，马长顺。 拿到猪之后，去技术员那儿好好的学一下，别到时候猪越养越瘦，你越来越胖啊！不会不会不会，拿走。哎哎哎，过来过来过来，签字啊！好好养啊！哎哎哎，这么大了。 水烧了吗？烧了。别找我扇。你洗澡了？洗啊。在哪儿洗的？河里啊。河里的水多脏啊，有大肠杆菌、沙门氏杆菌，治和氏菌容易伤寒腹泻。医生啊，我妈是医生。那村里的人都在河里洗澡，也没见谁出问题啊。你别把厨房给我烧了。 你让我烧洗澡水，我不这么说，你能烧那么多水吗？胡书记，出事了，出大事了！胡书记，胡书记，出大事！怎么了？那个混蛋麻蜜虎，太不是东西了，他把今天发的小猪仔给烤了吃了。哎呦，这可怜的小猪仔哟，这个麻蜜虎，我今天不收拾他，小猪都死不瞑目。彤彤花，你回来。 谁啊？哎呀，沙干部，不好意思啊，你来晚了，我都吃光了，没有给你留。你胆子真大，聪明的猪仔你都敢吃？你有手有脚，你不能干点正经事，摆脱穷日子吗？
干什么？我不干，反正国家养着我，你们还敢把我饿死？扶贫是你们干部的事，你们立了军令状，完不成任务，是撤你的职，又不是撤我的职噻。哎，干什么？你怎么那么不要脸？脸没有肚子重要，脸可以一个月不洗，肚子一天不吃就饿得难受。再说了，猪仔是给我了，我是养着，这红烧是烧烤是我说了算了。哎，干什么？你干部想打人呢？你打！反正我已经好久没有去县人民医院疗养了噻。马迷糊，你给我听好了，你扶贫不是扶软汉，你这好人种树树枯，养鸡鸡瘟，你就是欠打。沙干部，下手再重点噻！县人民医院这个时候有空调喽。你，常帅叔，你出来噻！有个院里的活儿想找你喽。听见没？又有肉吃了，还有救火。来喽！干什么？姐妹们，上！干什么？干什么？哎，蒲书记说了，要洗涤一下他那个什么发霉的灵魂。灵魂怎么洗涤啊？别，我就知道了。哎，别！哎，这个！哎呀！干嘛呀？上水！干嘛呀？哎呀！加料，还有，哎呦，都是重要好东西。好嘞，炒家伙，爸爸。好了没有，姐妹们啊？好了，好了，开始。哎呀，喇叭，我求求你了。哎呦，张干部，张奶奶，我求求你了，爸，我们再不敢吃猪胆了，我。哎呀，这全面，哎，别护着，别护着。喇叭，喇叭，哎，各位乡亲们，蒲书记说了，让我给大家带一句话。现在不只是国家在帮我们脱贫，我们自己也要想办法脱贫哟。从今往后啊，谁要是犯懒惰，就由我组织洗澡消毒队，那费用啊，由蒲书记出。哎，好，洗。哎呀，哎，怎么样？我这招管用吗？你是在湘西剿匪记里学的吧？够土匪啊！我这叫打扫卫生，减少疾病。我提醒你，村主任的选举绝不能用这些损招歪招，违法。行，我知道了，不用给我上课了。去洗澡。我洗。你来这么长时间，每天洗澡只用两瓶热水，洗得不痛快。今天敞开了洗。在哪儿洗啊？这儿。哎呦，你放心，你在里面把门锁上，我到外面去给你站岗。去啊！
这是我打工挣的8000块钱，拿去还猕猴桃的账去吧。我都算过了，这回每家可以还220块。我看啊，还钱的事能不能先缓缓？你跟喜妹啊，毕竟还是要结婚的，这结婚以后还得分开过，这哪都需要钱呀。欠着人家的钱，全家都睡不好觉，必须还。妈，你放心吧，我跟喜妹都商量过了，一切从简。爸，你怎么不说话？不就是撤了你的村主任吗？别这么不开心。正好你跟我进城打工，多挣些钱，早点把账给还了。你知道我为什么急着把你叫回来吗？一进门，妈就跟我说了，你想让我代表山上参加村主任的补选。你是怎么想的？我才不干。你说不干就不干，这都是为了山上。如果这一次村主任被山下当选了，那山上山下多年的平衡就会被打破了，那山上以后就更没有话语权了。你能不能娶喜妹，那还要打个问号了。爸，小静，阿公，你就别为难我了，你就别为难我了呗。阿公，我跟你说啊，你说这普全生刚打了我阿爸左脸，你还让我去选这个村主任，再打着右脸吗？那该挨打呀，还得打。这不是挨不挨打的事儿，阿公。你说我选这个村主任，可比我在外面当包工头挣的少太多了啊！我是为什么呀？当这个村主任呀，不光是为了个人，那是为了山下的父老乡亲。你呀，什么事账都得两头算。你想想，要是让山上的当了这个村主任，以后这村里的各种土建呀、大小工程啊，还有你的份吗？不是，阿公，哎，挺高。阿公说的话你好好想想，你要是当了村主任，再把妹妹嫁到山上去，咱们家山上山下都有面子啊。喜妹姐。哎，怎么了？喜妹姐。阿公好。哎，伯伯好。好好，找我什么事儿？你不是说教我学打鼓吗？咚咚隆咚锵啊。你等我一下，走。哎，喜妹，你干什么去？你没听到吗？教他学打鼓。哎，喜妹，喜妹，我可告诉你啊，出去了之后，该说的说，不该说的别瞎说。小点声！你明知道他去找石小金的，你为什么不拦着呀？这个拦不住，他想当村主任的事儿，必须拦住。阿公，我不行。为了山下，你行也得行，不行啊，也得行。嗯，找来了。哎呀，樊山叔，我就是来看看咬金兄弟的，我可不是来问你要钱的。哎，正好啊，樊山叔，那我就不好意思了。是我们不好意思啊。我也知道，咬金兄弟啊，赚个钱也不容易。等他结婚的时候，我一准给包个大红包哈。谢谢。那我走了。嗯。哎，对了，柯山叔啊，嗯，我听说向永亮的儿子也回来了，他们正在开会呢，说要当村主任呢。你可千万别说是我说的啊。嗯嗯，走了。姐姐你看，帮我拿着。哎，等一下，
姐姐。拿着，姐姐给你了。谢谢姐姐。你急着找我什么事啊？没什么事，就是想见见你。马上要办喜事了，心里还是不踏实。怎么了？结婚的钱我全都拿去还债了，婚礼不能办隆重了，你别怪我啊。守承诺是男人的优点，我支持你。再说了，我跟我爸说清楚了，不收彩礼。你真好。别人都看见了。看就看了，怕什么？以后把你娶回家，我天天亲。你确定要参加村主任竞选啊？嗯，山上的人一致推荐，已经定了。好像我哥也要参加竞选。是吗？嗯。董老婆，婆姐，山上联名推荐石小金，山下联名推荐向登高，然后沙小姐说。选举定在星期天，需要征求您的意见。行。不如姐，你看，他们这干什么呢？送上头礼呢。哟，好大的糍粑！结婚之前，男方给女方送上头礼，预示着结婚之后新郎新娘团团圆圆，丰衣足食。哎呀，好大的鱼啊！龙冬花。哎，蒲书记。这给谁家送上头礼啊？是石小金要娶喜妹了。哟，什么时候办喜事啊？就在星期天。对了，排山叔让我转告你，到时候请你们一块来喝喜酒喽。一定一定。走。哎呀，恭喜恭喜恭喜！看见没有，这才是山上山下的大事。选举改期吧。改期？时间快到了，他们要来了，好了没有？来了，这么着急给人当老婆呀？你这套衣服绣的真好看。姑娘不绣花，找不到好婆家。我这前前后后绣了有一整年呢。臭美，哎，你都要当新娘子了，还老抱个洋娃娃，跟个小孩似的。不，陪嫁。这是我小时候。我爸给我买的唯一一个洋娃娃。来了来了。阿公，临时变卦，我还是怕出事儿啊。哇塞。天塌不下来。停了停了！开门见喜喽！拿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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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都有啊！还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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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都有。
5块钱的红包，你们也拿得出手啊？就是太小气了吧？哎哎，各位乡亲们，等你们的姑爷当上了村主任，这回门酒的时候，我们一定给大家补上啊！你说什么呢你？什么村主任啊？我告诉你，我们山下人就知道村主任是向有亮。撤。走。老八，老八，等等等等等等，你看啊，我们来了这么多小伙子，你们迎亲的姑娘还没给我抹黑脸嘞。你说这要是回去了，人家会说我们山上的小伙子，你们山下的姑娘一个都看不上，丢脸噻。我们山下的姑娘的确一个都没看上啊，是不是？走，老八，等一下。老八，都是些老礼，随便找几个人也应付一下，要不我回去太没面子了。哎呀，对不起啊，这5块钱的红包就只有5块钱的面子。走。好了好了好了，啊，有劲啊，莫生气了。老礼啊，不讲就不讲，大喜的日子哦，生气要伤肝的。是是，哎，是马迷糊。赶紧准备喜词，我喜词早就准备好了。奏乐，奏乐，莫生气了，今天开心哦。走，走走走走走走。上了，哎，天长地久，地久天长，来到跪地只见跪府，大红对子哎，贴满中堂哎，屋里屋外喜气洋洋喽，是财神门上哎写着吉祥哎，是寝室堂屋哎。满怀欢乐。有金啊，啊，你来，我有话跟你说。师长，不好意思啊，那个彩礼还没给呢吧？嗯，之前不是说好了不要彩礼钱的吗？不要彩礼，从古至今哪有这样的好事啊？他们在说什么呢？跟你没关系。那你要多少？听说你要当村主任了，那5万应该不多。你把钱给我，我让喜妹跟你走。你之前也没说，我也没准备，去哪儿给你凑5万块钱去啊？我就算把山上的都借个遍，我也凑不齐啊。那你说怎么办？你要不这样，我给你打借条。你这还没当村主任呢，就学着打借条啊？那你说怎么办？退出村主任的竞选，彩礼一分不要，喜妹跟你走。
媳妹，你怎么出来了？快回去。爸，我刚跟石咬金在说什么呢？这没你事，进屋去。媳妹，走。快快进屋去。人家婚礼都已经开始了，你还在这磨磨蹭蹭的，哎，我都说了让你别穿这高跟鞋小裙子，你就是不听我的，你真的烦死了你。我下乡第一次参加婚礼，我当然应该穿得正式一点了。你别走那么快，这结婚怎么那么安静啊？这金牛山的汉子要是太安静了，多半没好事啊。乡亲，今朝是魏国有门突家之君惠红的儿子，报告大家今年的收益啊比去年还要好，大家高不高兴？高兴。我叫丁世举，我现在从事的是土家之锦的传承、保护、研发、生产这项工作。我明年还要给你改，我要给你改。感谢您信任，因为感谢感谢啊，好。土家之锦用我们土家语讲叫西兰卡普，它有12道工序，原始而复杂。土家族是有语言没有文字的这么一个民族，那么土家之锦就相当于土家族的语言的一个载体。它的每幅土家之锦背后都有个故事，它的故事与我们土家族的生活息息相关。我觉得这种文化直击我的心灵，一定要把它带出去。湖南文化走进法国巴黎，当时我们去了以后啊，我们直击旁围的人是最多的，越是民族的越是世界的。土家之锦这个2000年的这个沉淀和积累，它散发出来是我们民族的魅力。我这一下给我们的整个的这个团队提升了很大的一个信心。好，各位学员们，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土家之锦的这个木质腰肌是什么样子的。我们是武陵园区重点产业扶贫项目，到目前为止我们有永定区、武陵园区、桑植县三个主要生产基地，现在培培的织机有300多台，织员有300多米，建立了土家织锦研发中心。这个中心在全国目前来讲是唯一的，2019年产值接近7000万元，到现在为止我们外贸的总出口接近600多万美元，每年能给贫困户汇那么多钱，那这个觉得自己还是没有辜负这些贫困户的这个期望。那签字的时候，我看到他们都是笑得很灿烂，这个时候觉得自己很自豪，而有成就感。因为土家之锦，它代表了我们土家族的一个文化，坐在织机旁，做我们的土家之锦，做我们共同认为喜欢做的事，我有一种责任，我要更要坚守好这个阵地。